男人受够城市的喧嚣，独自一人来到西伯利亚森林中，他要逃离生活，过与世隔绝的日子。那一天，他雇了一辆车，行驶几百公里，路过一家布里亚特人家。主人问他为何要来这里，男人说那是他的梦想。可主人大笑，他们的梦想都是去欧洲生活，而他却选择了这里。第二天继续上路，这里的天气很冷，汽车都要呼上棉被。过了这里就开始没电了，没有村庄，没有其他人生存。驶向高高的山顶，俯视便是美丽的贝加尔湖。他们要穿过湖面，目的地是对岸。湖面结成厚厚的冰，男人很是兴奋和好奇。他慢慢打开车门，看着壮阔的自然，轻轻地把脚踩在冰面上，感受湖面的丝滑。满满一车物资，他们不知又行驶多久，终于到达目的地。这是一个远离人类的木屋，房主家人生病了，需要钱带家人看医生。他们谈好了价钱，这间木屋归他了。男人很高兴，他在贝加尔湖边拥有了一个西伯利亚木屋。临走时，房主送他一把猎枪，可防范于未然，因为时常有熊出现。原房主像是遇见冤大头，临走时提醒男主。汽车慢慢远去，男人控制不住情绪。这里依山傍水，有他从未体验过的寒冷和从未体验过的寂静、空旷和孤独。男人仰天呼喊，方圆百里没有其他人，冰冻的湖面奔跑，内心无比喜悦和激动。这就是他想要的。他受够了城市中那让人窒息的生活，这里可以让他忘记一切。他在冰面上翩翩起舞，猛地来一个醋溜滑，使劲呐喊和奔跑，拥抱西边的太阳，拥抱整个大自然。男人计划改变下小屋，虽然不大，但他在心里构思。晚上冷空气降临，金属锁扣摸起来凉得扎人。吃惯现成的饭菜，他要学会自己动手。屋子外的冰块融化掉，炉子填好木柴，钻进睡袋，进入梦乡。第二天，男人站在天地之间，享受此刻的狭隘，接着继续干活，将带来的物资整齐放好，重新布置小屋的设备，将书籍摆放整齐，要有男人自己的风格。外面飘起鹅毛大雪，小木屋透出微弱的亮光。男人在这里看书学习。突然，男人听到了声音，赶快穿好衣服出去。声音就来自贝加尔湖。男人躺在冰封的湖面上，那是自然的声音，是湖面开裂的声音。炉壁上烧烤，再来一杯伏特加，不需要循规蹈矩。时光匆匆弃我们而去，在这里，时间静静流淌，男人自由自在，生活没有了束缚。他凿了个冰窟窿，零下40度的天气，这里的冰面很厚，电钻斧子还有冰川子全部用上。这天，他洗上热水澡，水汽在空气中出现白雾，无拘无束的小便。方圆百里只有他一人。接着，男人又钻进冰窟窿，感受淋上的水温。可就在这时，一只熊出现在附近，还好他没看见男人，而是冰上戏耍后跑进他的木屋。他赶快躲进洗澡房，一直等待棕熊离开，他才返回那间房子。可他的所有吃的被那头熊二霍霍个遍。男人开始进入森林，既然来到此地，必须学会就地取材生活。